我夫君死的那天，我在灵堂嗑着瓜子數銀票，全京城卻說我是天底下最可憐的女人，只有我知道這是我躺贏一輩子的潑天富貴。夫君心裡裝着我親姐，死到臨頭都求我把她埋在我姐墳旁，還讓我下輩子別再嫁她。笑死，我憑什麼不嫁？公婆是長公主和國公爺，把我當親閨女疼。宮裡的新鮮玩意兒，婆婆先緊着我挑。我生的兒子是天生神童，文武雙科狀元，上陣是常勝將軍，硬生生把国公府爵位熬成了世襲罔替。長大了還要給我招贅半身。渣男心裡裝着白月光，後院乾淨的連個通房都沒有，我只管躺平享福，半分糟心事都沒有，這福氣誰不搶？所以一朝重生。聽見長公主笑着問我可曾婚配，我當場羞答答回了句沒有。坑別人別坑自己嘛，我未報半點對陸君然的歉意，僅有對婚後快活日子的向往。長公主樂呵呵地捏了捏我的手，我那孩兒歷來寡淡，這陣子水米不進，稱鄉中謝家嫡女，貴我來替她做媒呀。這些年真是她第一回在老身跟前說相中一個丫頭，確實是挑得準。你這丫頭天庭飽滿，看着便是招財旺夫的福相。我嬌怯低頭，憋住心底的暗爽，這確實賴不着我。怪陸君然他嘴瓢認錯，那姐姐謝婉玉乃老爹偏房落草，謝府正主從始至終就我這一顆。長公主將萬處的金環退下，拿手绢幫我穿戴，特地換陸府的轎子拉我回宅。她暖心地攥緊了我的掌。我同你親媽相熟，今天恰巧閒暇去創門嘮嗑，順帶聊聊定親的這樁事。你寬心，任憑你們府上有何種索要，老身全盤接下。我眼神水汪汪的，但還是藏不住竊喜的稱是，滿含深情。坊間客全稱長公主，極難伺候。前一世未配給陸君然時，我怕得要死。嫁進門後，我才懂了，這尊婆婆太棒了。她不洗早起，我壓根不用請安。她用膳挑剔，專門有內院配的私房灶，不跟晚輩同桌餐，我也省去端茶倒水。她塗鮮豔舊，專追潮流。但凡市井中最新穎的群山珠玉，必定頭一個拿下。可轉頭就煩了，一筐筐的叫丫鬟朝我屋裡搬，我收啊。我窮了吧唧，我稀罕，我拿。他一面嘚瑟的讽我窮鄉僻壤沒瞧過金銀器，一面又掏鑰匙幫我起他的金庫，隨我肆意挑揀。我每回衝他磕頭，痛哭流涕，感恩，皆屬情真意切，發自肺腑。娘親，我親愛的娘親，天殺的，我們居然錯過這麼多年！我快臨盆記，姐姐串了一門。我方晓陸君然心底的人非是我，猛然襲來的刺激使我難產。長公主聽聞後暴跳如雷，當庭摁了我姐姐在空地上，叫家丁亂棍敲死。陸君然悲痛慘了，第一回抗命長公主摟着我那被敲得奄奄一息的姐姐跑路了。長公主待我既憐惜又自責，嬰兒落地後，所有雜事她通通攬下，竟從江南換來唱曲班，弄進我的院落中，供我逗樂子。她抹着眼淚不停地告誡我，唯恐我生出什麼輕生念。坐月子得開開心心的，絕不能氣。更怕陸君然幹出荒唐叫我難受的破事，乾脆把我姐姐姐夫流放南疆，叫他領着我姐姐終身不許進城。陸君然吵，見言官喊不公，他僅冷哼道：本宮就是偏心自己人，你們又能怎樣？他咽氣的那陣，我嚎得喉嚨全乾了，我是真傷心，遠比他孩兒死的那陣，我嚎得撕心裂肺多了。轎子抵我家後，我搀着長公主落地，未曾想大門外還有一架轎子靠着，亦是陸府的轎子。車夫趕來，衝長公主磕頭。長公主樂着捏了捏我的掌，未料到君然這麼熬不住，竟然搶一步到了。我心底略微發毛起來。前一世這個節點，陸君然絕未曾造訪我家，千萬別生出岔子才行。愁什麼惹什麼。確實，這破老天看不慣我享福日子。廳堂內，陸君然早已陪我爹娘品上茶了。姐姐陪站在陸君然旁邊，兩人挨得極緊。姐姐裝的是柔弱無骨，風情萬種。陸君然耳根燒紅了。長公主撞見這幕，猛地拉下臉來。陸君然看我們踏入，領着姐姐湊來給長公主請安。他向我這頭靠攏，直接撞開我攙扶長公主的臂，對姐姐講：婉玉，你來攙我母親進屋。姐姐在應對長公主時，笑容做派就規矩不少，卻沒等她開槍，長公主就冷冰道：免了吧，老身自個兒能行，還未摔到挪不動求人搀。陸君然趁人不察，死死剜了我一眸。謝玉華，你就這般厚顏無恥叛嫁進門，我壓根不願要你。我求娶的主是你長姐，你倘若還敢中間下绊，瞧我咋樣折騰你。他凶巴巴恐嚇我，扭向我长姐時，又是一副的深情。咱俩走呗。瞅着他俩并肩迈步，金童玉女的般配身段，我心底未存一星半點的傷心。我替陸君然的傷心，僅憑留在前一世結親那記載。
他剃度後，我結結實實過了60載的逍遙歲月。我如今已是熬了將近100來歲的我哪可能傷心得了啊？厚颜无恥咋了？我又非是盼着嫁他，我是盼着嫁他娘呀。况且咱俩独个的正嗣极其机灵，是名盖世奇才，自幼就不必我劳神。成年後，他非但是岁數最輕的狀元郎，竟連武士的頭銜也搶了。領兵出征，回營，外號不敗統帥。陸府的家丁全誇他具爺爺派頭，硬是將陸府井井嚴己式的頭銜做成了世代相傳承。曉得他爹幹的破事後，他自感丟臉，竟要替我納夫，陪護我熬過殘年。看這般的媽，這般的孩兒，叫我捂着口鼻接下陸君然這名蠢貨，我也接了。姐姐向長公主叩首道謝。臣女於歸家途中，突遇歹人騷擾，意外跌進水裡，幸得陸君然公子相救。我暗地裡翻了個大大的白眼。長公主冷哼道：“君然撈人那事兒，本宮昨天就清楚了。他撈起的丫頭，自認是謝家嫡女，咋可能是你啊？”姐姐臉龐白了白，陸君然亦納悶地望了過來。婉玉乃謝家嫡女啊！老爹出面澄明，婉玉乃屋裡偏房落草，是個庶女。陸君然呆傻了，姐姐吞吞吐吐，講不出話來，眼圈登時紅了。長公主見慣內院爭鬥，一眸便看透姐姐的花花腸。講不出口對吧？她又扭臉瞅君然，蠢娃娃，虧你許久未動凡心，竟相中上了這麼個又笨又毒的壞丫頭。她猛地冷了嗓門，姐姐立馬跪倒，氣聲爭辯討饒。長公主為何這般？草民僅是門第太低，怕貴公子嫌棄。陸君然心疼慘了，拽着姐姐的臂想拉她起身，她衝我火冒三丈。母妃，你必定是信了你身旁這丫頭的挑唆。婉玉是嫡女還是庶女，我統統不在乎。您起先不也講了，姑娘德行最要緊，咱門第非是那窮鄉僻壤，憑出身做件好丫頭。對，沒錯，這句我講過。但你旁邊的這丫頭，當真稱不上好女子，更扯不上誰來作踐她。恰恰是她在坑害她妹妹，她遭壞蛋騷擾，跌進水裡，你去撈她，你們倆人必定是有了肌膚之觸。你昨天出門，乃隨你頭目去查案，穿戴打扮極素，乃市井百姓常披的粗布，瞅你非是顯貴少爺，怕遭你粘上。因此稱自個兒乃謝家嫡女，扣在他妹子的頭上。他分明能給自個兒隨意造一個名頭，讓這檔子破事徹底翻篇，卻偏偏要假扮他妹子，還敢說不是包藏禍心。謝府乃3品大官，亦是名流大戶了。倘若昨天非是你撈的，果真是明市井窮光蛋，抱着攀權貴的歪念，跑謝府一哭一嚷。他妹子玉華，除開死還有啥別的道了嗎？邊上的爹娘臉色登時綠了，特別是我親娘，瞅謝婉玉的眼光恨不能吞了她。謝婉玉跪地咚咚叩首，叩得血流不止。草民斷無此心，母親，草民斷無此心啊！倘若草民當真有這般惡毒的歪念，撈我那人到了宅裡也能變出臉啊！我親媽咬牙講。一介草民，莫非還敢去內宅來見千金小姐不成？哪怕認錯，風波掀起來了，一妹子的清譽也毀了。就算那人去成名，旁人也只當是謝府施壓逼他改口。你昨天進門，緣何不扯這檔子爛事兒？倘若今天非是陸少爺上門提親，你曉得了陸少爺大公子的名頭，你又打算咋開槍？親媽顧不得長輩在場，拽住長姐的亂髮，沒頭沒臉便是2個耳光扇了過去。我就這獨個親閨女，你也敢這樣坑她？你雖是側房落草，這些年衣食住行，名師指點，哪一點不是照着嫡女的樣去教養？替你成年談婚事，我還跟你爹爹談，想把你歸到我名位，有了正式的身份，也算體面些。你就是這麼來還我的恩嗎？謝婉玉哭得撕心裂肺，口中悲泣叫着：“別這樣，別這樣！”陸君然使勁一把推開我親媽，我趕忙接住搖晃的娘親。長公主怒氣沖天：“你既然看清了這丫頭的黑肚皮，難道還要娶了她？
陆君然狠心道：“对，孩儿爱他，不管他变啥樣了，即便母親你講的是實話，我也必娶她。”他瞥向我，眼光不自覺地跳了一下，死板地挪到一邊。至於謝家嫡女，沒眼緣就是沒眼緣，她再好，門第再高，我也不留。陸君然的話忒惡毒，把我踩得分文不值。長公主瞅着我煞白的臉和哆哆嗦嗦的樣，火大地盯死陸君然。你叛娶謝婉玉，簡直白日夢！這類手腕陰算的丫頭，哪怕給你當妾，都辱了國公府的名聲。長公主朝我走來，攬過我，眸裡透出來自責與心疼。玉華，你甭信我這娃兒風言風語，你是個頂好的丫頭，我極中意你。你莫傷神，即便是咱國公府沒這福分，你當不了我的兒媳婦，也能當我的乾閨女。啥？大富大貴，神通海岸，要沒了嗎？我必定替你挑一樁好姻緣。我外甥儲君大人，眼下也沒娶妻。母妃！陸君然猛地叫停他。你是魔怔了！他哪裡夠資格當國母？我講他行，他就是行，簡直笑掉大牙。你既要你身邊這騷狐狸，你還理玉華嫁誰算什麼？依我看，魔怔的人是你。陸君然憋紅了臉，沒話可說。我眼睛猛地放光，長公主講的那苦衷，我確實有點，因為我猛地察覺陸君然也活了一回。我盼望的同前一世類似的爽日子是沒戲了。哎，我真不捨我的天才娃兒，也不懂這輩子能不能再碰個面啊！我還想接着繼姐她的事，以子富貴，盼她成才呢。不過換太子妃當也吉祥的嘞，我不剪，樂呵。我墜入在更上一層的爽日子中，不留神的偷笑出聲。陸君然面龐登時沉得像炭，毫無遮攔的謾罵我。你樂個什麼？我的老天爺，你居然當真敢做坐龍椅的春夢！謝玉華，你這沒朝三暮四的丫頭，哼，全身扒光沒幾兩重，你也敢異想天開？閉口不言，由於屋裡肯定有人收拾他。長公主甩了他一耳刮後，又把他痛罵了一頓。教護院架着氣急敗壞的他，跟抬來求親的彩禮，便打算打道。陸君然不願撤，長姐在旁邊哭得肝腸寸斷。屋外，老僕猛地衝了入內，鐵青着臉磕頭講：街上街坊都在傳咱們府二丫頭跌進水裡，讓一庶民撈起。眼下庶民登門求親，咱府上端着是当官的，不愿讓正事倒贴，打算赖账了。长姐双目一白，絕了過去。我爸媽也軟倒在靠背椅裡，嚇破了膽。唯獨我跟陸君然發懵的眼神交匯到了一塊，雙雙從彼此眸中瞧見了震驚，成了跟上輩子截然相反的套路。上輩子愛造謠的乃長姐與狀元郎賀昭，絕非是我跟哪門庶民呀。前一回撈起長姐的，並非陸君然，乃是狀元郎賀昭。賀昭滿腹經綸，模樣俊朗，有畫匠臨了他的圖冊兜售，待閣千金們常暗地掏錢。長姐一逃過賀昭的繪卷，自然貪俏之念誰都不缺。我也買了。姐姐讓賀昭撈出水之後，就透了底細。小女乃謝家長女，只求公子早日登門向我謝家求娶。賀昭卻回絕了他。保命之情，哪敢借機要挾？姑娘家清白要緊，我也有意中人，就當作未曾發生過。姐姐丟了三魂底家後，竟叫丫鬟出門亂造，自個遭狀元郎撈起，倆人還產生肢體接觸的謠。賀昭錯當時街坊中有認出他倆根底的客造的閒話，顧忌留存姐姐的清譽，他甘願登門定親。親媽也把姐姐抬成了正室，更替他攒了闊綽的陪嫁，叫他風光出門。婚期，姐姐與賀昭義有過一段蜜裡調油的日，無奈往後賀昭看穿是他造作的閒言後，就冷淡了他。我壓根不曉得長姐與陸君然是啥節骨眼結識，又是啥節骨眼愛上的。反正上一回乃陸君然甘願登門迎娶的我，偏偏是在長姐與賀昭完婚2載後，我配給了陸君然，從頭被瞞在暗處，始終到我代孕快臨盆時，長姐來透給我，我方曉得陸君然要我僅僅指望同他能換一個近親的頭銜，方便時不時碰頭串門罷了。這給我那會兒的打擊極其重，我差點一死兩命。畢竟在這檔前，陸君然演得極其逼真，咱倆拜堂3載，他陪我關懷備至，極其暖心。他裝滿了一名俏相公該裝的排場，我是疼他的，我也錯當他是疼我的。那會兒我還太年輕，扛不住雷，差點便踏岔了道，萬念俱灰，看拽着他倆一塊赴死。是長公主點醒了我，是我的娃兒絆住了我。
此舉才叫他倆這對野鴛鴦裝了數載苦情爛劇的戲份，再赴鬼門關。這一遭，陸君然穿越後，先下手為強，搶賀昭半拍露面，撈起了長姐。無奈姐姐在此頭前未認得他，再搭上陸君然乃武夫，生得平淡無奇，做派莽撞，穿搭行头還不抵咱府男丁。這些湊到一塊，大姐姐肯定是惶恐透啦，唯恐叫他賴住了。順帶又生了點壞心，瞎編我的名頭，盼將這樁拜青玉的風流案扣在我腦頂。偏偏姐姐沒料到，撈他那人乃國公府的大少爺而已。街上的閒話，估摸也是今天姐姐聽聞外堂傳有客來定親，亂了陣腳，尚未騰出手弄明白陸君然的底細，便叫婢女跑街造閒話了。我喘了口氣，這般歪打正着，缺了隨便哪環，全繞不到眼下的處境。這樁姻緣，眼下是非我莫屬啦。我當真啥事都沒幹呀，這就是運唄，冤枉啊！沒轍啦！長公主聽罷老僕匯報街上的閒話後，冷哼着鼓了鼓掌，嬷嬷掐了下姐姐腰側的皮。姐姐被痛醒後，長公主冷冰冰地繞着她走了一遭。好些年了，沒誰能把本宮逗得這麼樂了，簡直太漂亮了。姐姐磕着牙，沒膽抬臉，她簡直要發瘋了。末講是她了，我換她，我也情緒炸了。觸手可及的爽日子，就這般順着自個一環又一環極其雞賊的煽風點火，白白送人啦！竟是自個從右到長全嫌惡的同爹異娘的妹子，這誰不瘋？長公主拿目光直使，挑起彩禮，打算撤出咱府的護院們。放下吧。他又半樂不樂地瞅向滿臉質疑陳氏的陸君然。哼，眼下托你的意中人賜福，玉華平白遭无妄之災，這樁婚約你是認也得認，不認也得認。玉華清白，眼下青玉遭你們全毀，你倘若算個男人，就得扛起擔子。想恨，就恨你偏愛的婉玉丫頭乃打小當媒婆的胚子唄。姐姐按着心口，雙眸一白，重新攤在了端上，這回當真氣暈了過去。陸君然未曾再搭理長姐，倒是萬念俱灰地瞄了我一眸，好似咽了綠頭蠅般憋屈。他哆嗦嘴，煞白着臉，哆哆嗦嗦地向街走，好似天塌了一樣，口中不停嘟囔：咋就成這般？咋就成這般？長公主把陸君然一早抬來給姐姐定親的彩禮貼子攥了過來，她掃了掃，樂呵呵地衝我講：要你這堆太磕碜，你今天也受驚了吧？聘禮本宮替你翻3倍，你我算雞婆媳的運氣，我瞅你頭一回便開心，便盼給你塞寶貝砸錢。慶幸哪怕歷經波折了點兒，可縱歸你我還是湊成了一家人。他們撤後，街上的閒話順着長公主的差遣，眨眼便化作了謝家嫡女遭壞蛋刁難，丟進水裡，讓天神下凡的大少爺撈起。大少爺蓋住達官貴人的底細，只說自己是庶民出身，生怕高攀不起千金。謝家嫡女無視門檻，鐵骨錚錚講：英雄不問出處，庶人也好，王孫也罷，你都是我認定的夫君。這般天賜良缘，莫非是金童玉女絕佳配，千金少爺神仙對？今天大少爺登門定親，露出真切底細，兩府闔家歡樂，極其順心，極好極好呀！我跟我媽一面盤點着國公府的彩禮，一面聽着老僕匯報街上對我的猛誇，一眨眼我就成了眾人口中有情有義、不輸男兒的好姑娘了。我暈暈乎乎，就如同做了一場美夢似的，我分明半點事都沒幹呀！果然是老天爺愛捉弄人，這潑天的富貴，活該我想，碰到喜事也能折騰人的。大姐姐緩緩地甦醒，聽完老管家匯報的閒言後，又雙目一翻，再次給活活氣絕了。我親媽惡狠狠地白了她一眸，叫她進逼臥房內。長公主吩咐人把街上我跟陸君然的閒言編成了唱曲，擱她開的飯莊裡表演。她還把這檔子破事捅到了皇上跟前，萬歲爺極其開心。他提筆一揮，下達聖旨，當場賜婚我跟陸君然。不僅如此，還賞賜了黃金100兩嘉獎我。這樁姻緣總算是鐵板釘釘了。順着皇上旨意一併抬來的，還有長公主早先放話的3倍彩禮。她紅光滿面，樂道：說來你尚幼，不該跟你扯這些的。我昨天做了個美夢，夢見你跟君然圓房後，替我誕下了一個胖孫。我這胖孫乃神童吶，在夢中一口接一口叫我阿奶。他捏着我的掌，眼含熱淚，盼道：我查了你們最近的吉日，早點辦席吧。送走長公主後，老爹滿臉愁容地堵上我跟我媽。我是府裡的二丫頭，必定得等大姐姐出門後我才好嫁。老爹出聲講：婉玉終究是我的血脈，總得替她謀一樁好歸宿。我媽當時冷了臉，老爹趕忙道：她固然幹了蠢事，
卻也挨了責罰。陰差陽錯，把國公府這麼好的姻緣砸給玉華了。我媽冷哼連連，隨你。不過再判把他记到我名下當正室，是別想了。老爹嘆息心疼，他從這批赴京參考的學子中替長姐挑了一個定了下來。傳聞是品行才華雙絕，不過家底不太殷實。姐姐哭鬧不已，他府上這麼窮，我嫁過去豈不是要討飯？老爹火冒三丈，這樁婚約是他千挑萬選替姐姐做主的，他把大姐姐關押，死活咬定了喜日子。姐姐撒潑打滾，察覺全沒法扭轉後，他扮作小環，還溜出門尋到陸君然抹淚。陸君然把他送了歸府，點名道姓想見我。他眼下頂着我的準女婿，在咱府上逗留也算作尋常。他碰見我後，叫小厮守在涼亭四周，開門見山講：謝玉華，你也穿越了，对不对？我应聲點頭，他哀怨的死盯我。宴席前你咋樣答應我的？我挺直腰桿，是你自個兒嚷的求娶謝家嫡女，又非是我賴着配你。他臉色沉了沉，手背到後腰，來回打轉。我準備納你姐姐當偏房，乃是我意料之中的茬。我不咸不淡講，咱府就算比不得你府，可我爹也是3品官，双女共嫁一夫的破事兒，我爹丟不起這臉面。除非……陸君然眼巴巴的催逼我。除非啥樣？我挖坑哄他。除非我長姐甘願裝死嫁入你家，自此從謝府族譜裡劃掉，給你當個小妾，並且永遠不准待客，不得跨出國公府半步。陸君然暴跳如雷：你下手好毒！她可是你親姐啊，這跟關押她有啥子區別？我甩手道：這絕對是頂好的辦法，並且是獨個兒的辦法，不然便叫他配我老爹替他挑的書生唄。哪怕門第不太闊綽，不過我讀過他的策論，保準能高中皇榜。不用過3-5年，這課便會飛黃騰達，算作好郎君了。陸君然見鬼般死盯我，陰森的衝我笑：講的你都叛嫁了吧？我神經。算計之內，姐姐到底挑了給陸君然當妾，搞不懂陸君然咋樣勸通了我爸。這破事兒就這般定了。長公主不太情願，卻到底也犟不過親生孩兒，唯有多多替我填些陪嫁穩住我。親娘是獨獨一個發自肺腑替我氣的客，我摟着親媽，心底的苦沒處倒。我總不能講我嫌陸君然倒位，只盼享受國公府的潑天富貴，不願同他有肉體觸碰吧？沒招數啊，不疼他啦，還一下午都作嘔。況且姐姐這樣坑我2回，我哪可能乾瞪眼瞅她，當真過上爽日子？那書生乃老爹千挑萬選的，明朝保準能拿頭甲。到那日，姐姐當了頭甲太太，我難道不給憋死？哪怕眼下大姐給陸君然當妾，有長公主在，長姐是絕有戲懷娃的。哪怕長公主不動手，我也必動手。國公府的頭銜，只能是我孩兒的。喜氣轉眼就到，我把早先熬好的湯喝盡，看着1回便懷，能不共情2回就不共情2回。我當真心底对陸君然作嘔的發吐，眼都沒遮掩。一般的排場，一般的相公，不一般的念頭。陸君然這一遭也不一般了，他未曾灌酒，眼波透亮，卻又糾結地瞅着我。阿玉，你今兒個極俊俏。他驚豔地靠在我邊上，攥起我的臂，咽下合歡酒，磨磨唧唧地跟我扯了滿嘴話，乃是上輩子未有的過場。灌進酒的我略微發懵，上輩子的拜堂是啥樣的排場呢？說來特倒霉，倒霉到我往後每回存一絲絲回憶的苗頭，就盼將陸君然千刀萬剮。我錯當自個遺忘了，誰知我壓根沒忘掉，僅是太憋屈，因此不願一起。他那天灌得爛如泥，踹開婚房的門，搖搖晃晃晃到我眼前，毆了我一拳。婚衣乃我縫了小半年方趕制的，一絲一縷全夾雜着我對往後郎君的盼望。而眼下，在我這生如此要緊的節骨眼，化作一團污霧，那堆盼望已被蓋上了一層灰霾，就如同一道邪咒，預示着我必定同他成不了和睦2口。他野蠻地拽落我的紅帕，隨便地拋扔到磚上，淚眼婆娑地抬頭瞅我，死扣我的掌，抽泣悲鳴，夾着哭聲，哀痛地嘟囔：阿玉，阿玉。我那會兒當真好蠢，亦好淒慘。我跟大姐明會中全含玉，我錯當她是換的我，便一嗓接一嗓，夾着丫頭的軟糯與羞怯，答應她。我在。我把陸君然扶上了床。相公，我就在這塊護着你。阿玉，你得永遠護着我。我眼角彎彎的幫他更換衣褲，幫他擦淨身軀，滿臉堆笑的回應他的話。行呀，阿玉會永遠守着你。往後小的底細後，我簡直要氣瘋，恩愛變成憋屈，從四面八方將我困死，我被死死捂在裡頭，憋得夠嗆，沒法呼吸，太丟臉，當真太丟臉。我也是然，
我也要臉，我也有喜怒哀樂，我极难看。我总想問陸君然，我究竟犯了啥錯呢？憑什麼？你跟大姐的私情要殃及我這個無辜的人？皇上砍頭，亦叫犯人當個明白鬼，哪怕要牽連我，也該跟我講明白的。我弄清了來龍去脈，就會有兩全其美的招數。你守你的心上人，我做我的少夫人，互不干涉。但他閉嘴，他僅僅講他疼我，中意我，要娶我，要一輩子對我好。他就這般糊弄我，直到我丟了心，懷了他的血脈，竟憨憨地將他錯當成疼我、寵我的相公，錯當我的孩兒，將是這凡間最快活的娃娃。我的孩兒陸運那樣機靈聽話，哪怕缺了老爹的陪護，不哭不鬧，反倒像個小長輩一樣，杵在我跟前，嬌聲嬌氣地衝我講：“娘親，我護着你，我是你的靠山。”好難過啊，真的好難過啊！咋就成這般？本不該這般的。我的娃娃，他應在爹娘和睦的氛圍中出生，是國公府唯一的繼承人，愛也有，權勢也有，一輩子幸福。他該順着我懷上他那會兒的盼望長大，而非是眼下這般。慶幸我挺過來了，這一遭的我絕不對陸君然生情，也絕不再傷心，他不會再影響我一點點情緒。我心底僅有對好日子的盼望，但是當他一面扯開我紅裙的扣眼，一面壓低嗓門喚我阿玉時，我穩當的心緒猛地變得極火大，簡直氣炸。我猛地拉長了臉，搶佔先機，死掐陸君然的喉管，把他摔在軟榻上，還必甩了他一耳光又一耳光。門死死地鎖着，外頭的人壓根都不曉得鬧出了啥事，僅錯當是圓房的動靜。陸君然面龐漲紅，痛得哆嗦，目光暈頭轉向地盯着我，眼皮亂跳。阿玉，合欢酒裡你下了啥药？又是一耳刮，重重砸在他心口。迷情药而已。起初我都备好了大姐来炒的算计，誰晓得一宿悄无声息。次日天我才知道，长公主派人死守在大姐的屋门外。陆君然次日天站都站不穩当，他鼻歪眼斜，滿身烏青，全身上下簡直尋不出一片好的皮肉。他衝我訴苦，眸中又藏忌憚。你太可怕了，謝玉華，你簡直是禽獸，禽獸中的禽獸！沒等他接着罵，我便叫人將他連皮帶鋪蓋一塊捆好，扔進了大姐姐的院子裡。他躺過的床板我統統給扔了。長公主跟大國公住在公主府裡，國公府內只有我跟陸君然還有長姐居住。大姐的宅院裡有長公主撥來看守的人，基本上我在這裡就是土皇帝。陸君然養好傷之後，像個鬼一樣悠悠地遊蕩到我的院子裡，不出半聲，不准小厮通傳，剩一雙暗沉的雙目直勾勾死盯我。這一個月你一回都未曾來瞧我，我不來尋你，你也絕不來找我，對吧？謝玉華，你究竟曉不曉得我是你的相公？上一世你也不是這樣，上一世你還是極顧家的，對我知冷知熱，幫我縫衣裳煮飯菜。我惡心地瞥着他，既然全是在活的，我也不演了。你很惡心，你知道嗎？你不是喜歡我長姐嗎？去啊！你還來我這裡做什麼？他樂得陰森。你吃醋了？莫鬧，婉玉只是我的妾室，你才是我的正妻。你要大度，娘子。我扛不住了，我巴掌癢了，我憋不住了，又揍上他了。陸君然捂着臉走之前發飆說：“好賴都不分，我絕對不會跨進你屋門半點，你莫盼我來！”鬼裁判，到位，作嘔！我簡直要瘋！他到底啥子時候死呀？我究竟啥子时候方可過上上一世驗了相公沒人管教我的爽日子呀？我要崩潰了！連着5個月，陸君然未曾再跨進我的宅院半步。他在盼着我朝他低頭求饒，每天總得派人來問我曉得錯了沒，沒察覺。我只曉得我過得太爽了，美滋滋。國公府太闊綽了，長公主太有勢力了，府裡養了戲班子，還有歌姬、舞姬、說書先生等等。家裡的廚子、川蜀的、揚州的，應有盡有，這才是生活啊！等陸君然憋出火來探望我時，瞧見我肚皮圓了起來，他笑壞講：“你咋樣吃成這般了？”笨驢，我是懷娃了。他暈倒，醒來眸光糾結，面目也糾結。是阿允啊，這輩子萬事全部一樣了。你長姐也陪在我旁邊，我絕不再丟下你們母子。我會當好一位親爹，叫阿允拿我當驕傲。我嗤笑，一名趕考到死都未中舉的親爹，究竟拿什麼來給娃娃當驕傲的？陸君然臉面猛地變得極其尷尬，他窘迫地死盯我。謝玉華，你曉得憑什麼我疼愛你姐姐嗎？緣由是在你們全家怪我趕考落榜，唯獨婉玉敢說，
我本來就是高門子弟，有爵位在身，本来就不用科考，我却还願意科考，說明我是一個有自己追求抱負的人。前一回我趕考落榜，在水畔發愣，婉玉錯當我要尋死，抓住我的時候自己卻跌進湖裡了，更是一次次寫信安慰我，鼓勵我。我當他是摯友，他看我是知己。我極其無情地揭穿他。有夫之婦和有婦之夫通信，真是一對感人至深的奸情。他惱火走掉。你一輩子不懂高看我，娶你這般的妻子，我簡直倒了8輩子大霉。沒啥搭理蠢貨的責任。長公主知道我有孕後，高興地將我接去了長公主府照料。大姐看我帶孕，也漸漸發慌。她壓根不曉得，她自己屋裡的熏香早已叫我調換。她求的懷孕草藥包是我派人遞給的。郎中叮囑她：你聽好了，男女得一塊喝，方見奇效。他沒和陸君然說，而是熬好了餵他喝，騙他說是補腎的。這藥若是適量，則無礙；若是頻繁，肝臟無法負擔。是藥3分毒，身體也無法吸收，人會慢慢內虛而死。大姐在阿運落地第3載，已經虛弱的不成樣子，卻始終無法有孕。她神志不清，性子多變，關鍵是她推掉的書生拿下了狀元郎，而她如今只是在陸家連性命都無法留下的妾室。她開始怨恨、後悔，同陸君然頻繁的吵架哭鬧。陸君然扛不住，開始經常到我這裡來看阿運，但我不待見他，孩子也不黏他。他時常發呆，精神也糟糕了許多，也老了許多。他翻看我給阿運念的書上的注解，不再像前世一樣譏諷，刻意的貶低我。一介女流，哪裡懂得什麼評說事情、議論利弊的？這批注的全是什麼狗屁不通的？倒是平淡的講，你的側翼寫得極好，阿運能有後續的能耐，全靠了你。你的才情壓在我頭上，難得的人話叫我微微側目。他明明還年輕，眼裡竟然已經生了老人眼中才有的暮年之意。玉華，這一次科舉我又沒有考上，父親給我弄的官兒，我也沒有做好。我很努力的做了，但是百姓依舊不滿意，說我沒用。上峰同僚也瞧不起我。他的嗓音愈來愈沉。憑什麼我這麼廢呢？我也極拼命的幹了，偏偏憑什麼我總是不行？為什麼父親和阿淵就可以，為什麼只有我不行呢？或許我根本不適合做官。瞧見這等痛打落水狗的場面，我心底那叫一個暢快淋漓。這就是惡有惡報。他就這樣辭了官，每日在家裡陪我陪孩子。大姑姑惱得當場跳腳，我也煩得頭殼生煙。起初他當官成天出去府極好呀，我別提多安逸舒坦了。現在天天在家裡黏着我，說些亂七八糟的。我真的想報官，把他抓起來了。我的耳朵和眼睛天天在遭殃。大姐出不去自個兒的宅院，陸君然許久也未去看她了。我忍耐着等待。陸君然並不知道，被逼瘋的女子若是沒有了活着的希望，生的志向，會做出什麼可怕的事情來。如同我那時想要同他們同歸於盡一樣。可是還好，我還有孩子和母親，還有自由，還有榮華富貴。可長姐什麼都沒有了。以防萬一，我增派了自己與阿運跟前的打手，沒理陸君然。於是在姐姐悄悄鑽狗洞溜出門，企圖趁我跟孩子沒發覺靠近殺掉我們，卻壓根無法靠近，只能去尋陸君然時，那死的當真太慘了。兩人同歸於盡，兩人全死得極其淒慘。我完完全全的鬆了口氣。長公主傷痛欲絕，幸好有阿運哄着她，她緩和了許多。陸君然貼身的小廝不曉得跑哪兒去了，待他的喪事最後一日才跑回來。他把才智極佳的檀木匣交給我。大少爺叫小的去尋這串紅玉珠子，說夫人的生辰就要到了，他欠夫人一份生辰禮，叫小的務必找到。賓客散完，我摟着阿運在靈堂看香，幼小的阿運在我旁邊守着我。我把那串紅玉珠子塞他把玩着，小娃娃手心無力，紅玉珠子掉落，砸進了燒紙錢的盆中。我瞅着忽明忽暗的火，有點燙，我心頭也暖烘烘，極好，我樂得暢快。我又有60、70年的好日子可熬了。親娘掛念地問我傷心不？我甩甩腦袋，怎可能傷心呢？倘若因他死掉，我因為心生同情而傷心難過，那我如何對得住那會挺着大肚差點喪命的自己呢？那時候的我可差點就一死兩命呢，那可是真的傷心呢。但陸君然那時候身為我的相公，卻未曾替我傷心分毫，他甚至恨我嫌棄我，怪我害得大姐叫婆婆差點打死，因此他瞎了眼，看不見我在鬼門關死撐產娃，甚至在郎中知會他娘倆或許全沒命的關頭，他也半點未曾停下步子，反倒頭都不扭的摟着長姐跑路，無情的拋下一句話：
他倘若死在今天，那算是他的命，乃他运不济，賴不着我，更賴不着婉玉。我流不干的淚與血，全蓋不過心口處滲出來的痛。咱倆非是兩口嗎？我莫非是你的死敵嗎？後來我陪着長公主安享天年，看着阿運成了鎮守四方的護國將軍，將國公府的榮光代代相傳。我用府中積蓄開了義塾和濟貧坊，教孤女讀書識字，幫貧家子弟安身立命。世人都說我是天生福命，可我明白，真正的福氣從不是困於情愛，依附他人，是我守住了本心，活成了自己的靠山。往後的岁岁年年，我依舊自在快活，把這人間煙火過得溫暖又明亮。